大家好，今天为大家做一道海南鸡饭。有人说了，海南鸡饭它不是新加坡菜呢，为什么不叫新加坡鸡饭呢？或者马来西亚鸡饭？告诉你，错了，海南鸡饭就是海南菜，而且是地地道道的中餐，只不过由海南传到新加坡的，用的鸡呢以文昌鸡为主，所以得名海南鸡饭。今天偷了个懒，用了点鸡腿，然后我们用了小干葱、大蒜、香茅、小葱，然后用了黑酱油蘸料、鸡饭的辣椒料、鸡油、淋鸡的酱油和米。最近因为东南亚的香辛香料呢有点断货，所以呢我们还漏了点东西，我们用了生姜，而是应该用南姜，同时有个叫斑斓叶，最近也断货，今天只能将就下做一下。海南鸡饭一般来说都会用最好的文昌鸡，两斤半左右，把水烧开，油底下撒黑泥巴这鸡，烫完冰水，烫完冰水，在第三次把它烧开之后，把鸡完全浸没到水里，然后盖上盖，关火焖25分钟左右就可以了。我们今天把水烧开，搞点葱，搞点姜，我们适当的可以在皮上抹一点盐，把鸡腿下去。如果您觉得做海南鸡比较麻烦的话，我有一个偷懒的办法，直接去把这把腿鸡。其实这道菜的关键是饭，不是鸡。把鸡焖差不多25分钟，我们现在准备饭的备料，随便切点姜，把小干葱稍微压一下，大蒜、香茅稍微切一下。锅烧热，我们把鸡油下去，所有的小料下去。好，我们把它稍微煸香了之后，把米倒进去。这个时候一定要关小火了。我会喜欢加一点点盐在里面，让饭有点底味。用白水也可以，如果刚才烫的鸡，如果我们鸡烫好了，我可以用点鸡汤也可以。刚才我也说了，海南鸡饭最重要的是饭，但是有很多料又配不齐，所以呢，我们一般会用这样的料包，然后把饭用电饭煲加上米，加上料包，加上水，就可以煮出一个很浓郁的饭。它同时那个配料里面还有黑酱油啊、辣椒酱啊、鸡的淋油都可以搞定，所以家庭是很方便的。饭基本上 OK 了，我们现在盛一碗饭，注意尽量可能的话把这些香料都挑出来。鸡腿改下刀，饭我们扣上去，沾鸡的辣椒酱，吃鸡的黑酱油，海南鸡饭就这样完成了。我是米青老公，宠妻狂厨。